国内、国外、日本、美国啊、还有一些像 FDA 啊、的一些啊、核准的一些产品，它有核准用在皮肤啊、有核准用在眼睛啊、有核准用在黏膜、伤口啊、都有。所以其实认真下去了解次氯酸水这个东西哈、啊，它安全不刺激啊，特别是你跟酒精比，如果酒精你每天用干洗手用十次、用二十次，那产生的这个手部的一个发炎的状况，应该会比用次氯酸水多很多。那次氯酸水其实我们也用了很多年了啊，很多年，然后感觉啊，在这个皮肤的这个消毒啊、灭菌效果是很好，而且它真的没有什么刺激性，就算是喷到眼睛也不会有问题。感谢詹医师接受我们云说书的采访。最近次氯酸水的话题非常红，因此我们想请教您关于几个次氯酸水的问题。好的，请问次氯酸水是否适合喷在手部皮肤、漱口、脸部皮肤、眼睛部位呢？好，谢谢云说书的采访啊。最近这个题目比较热门啊、大部分感觉在网络上看到的声音或者新闻看到的声音，就是有赞成的，有反对的。那我想在我们医生群组里面也有一些不同的声音，所以这个大概也需要借着这个云说书平台跟大家聊一聊比较深入一点的感觉啊。那如果说以刚刚主持人的问题来讲啊、你是说次氯酸水是否用在、皮肤、甚至眼睛、黏膜、鼻腔之类的啊、讲结论好了、就是说如果以微酸性的次氯酸水，那大概20到200 ppm 的前提的状况之下、在国内、国外、日本、美国、还有一些像 FDA、的一些、核准的一些产品，它有核准用在皮肤啊、有核准用在眼睛啊、有核准用在黏膜、伤口啊、都有。所以其实认真下去了解次氯酸水这个东西哈、它安全不刺激啊、特别是你跟酒精比，如果酒精你每天用干洗手用十次、用二十次，那产生的这个手部的一个发炎的状况，应该会比用次氯酸水多很多。那次氯酸水其实我们也用了很多年了啊，很多年，然后感觉啊，在这个皮肤的这个消毒啊、灭菌效果是很好，而且它真的没有什么刺激性，就算是喷到眼睛也不会有问题。问您用次氯酸水的实际经验大约几年？那你都是用在什么样的用途呢？我2012年去韩国，那个时候去参访一些手术教学，我就发现那边的老师啊，有用次氯酸水，然后他是消毒他的皮肤，然后他就可以开始做手术，我就蛮惊讶的，我说哎，这个东西有可以拿来做消毒的吗？他说有，现在开始有一些人在研究这个东西。那我回来台湾，我就开始深入去查一些资料，发现次氯酸 HCLO 这个东西在21世纪以来啊、就是本世纪以来慢慢被注意到它的消毒的用途。在上一个世纪也有人研究啦，啊、20世纪也有人研究，但是20世纪那个时候大部分都是酒精、优点啊、可溶性，或者是我们常听到的漂白水，这个都是历史悠久的，所以大概在这个世纪慢慢被注意到，很多 paper 都是本世纪冒出来的，然后特别研究在这个我们能够人体的使用，好像我们现在已经很多了。所以我从2012回来，2013、2014慢慢试着先消毒手部皮肤，感觉没有问题，然后慢慢有一些研究显示说，
在这个伤口的使用也很好，我们就慢慢用在伤口。那现在也有一些文献说喷在皮肤伤口上来打微整是很好的，这都有文献。所以我想这个东西要说不要把次氯酸水喷在皮肤，我想这样子的呼吁可能太过严格了。那不过我觉得这个东西是这样子，因为它比较新，它本世纪啊才开始注意到它在人体上面的应用，所以我觉得可能随着时间慢慢推演，它还会在有更多的佐证资料出来，然后让更多人了解，更多人去convincing 啊，去说服了一些人这样子。那请问次氯酸水和次氯酸钠是类似的成分吗？它们都具有漂白衣物的效果吗？次氯酸水跟次氯酸钠，它听起来是很像，但是它的结构是完全不一样的，就是应该怎么说？它结构是差一个钠，一个是氢，就一个次氯酸氢，一个次氯酸钠，但是它的这个特性是完全不一样的。次氯酸钠它本身就是一个碱性的物质，如果你把次氯酸钠的粉末泡到水里面去，它可能 pH 值10。甚至11，但是如果说你拿次氯酸啊，纯的次氯酸来讲，它就是大概在酸性左右，那它本身是一种弱酸性的物质，可能pH 4啊5啊这样子。那如果说以我们来制备，你可以从漂白水次氯酸钠，然后把酸化变成次氯酸，它是一种离子动态平衡。那这个我想如果还有兴趣的朋友，我会再进一步去做说明，但是我们只要很简单的知道说这个是很类似，只差一个离子的东西，但是它的化学特性是完全不一样。次氯酸钠它是碱性有腐蚀性，次氯酸水它是微酸性，它没有腐蚀性。那可能很多人说它会去那个作用在细菌把细菌杀死，那它也会作用在细胞把细胞杀死啊。坦白说这个部分听起来是有道理，但其实实际上 在我们的细胞的作用是很复杂。我们的白血球本身就会分泌次氯酸这个东西来杀菌，所以我们体内对于次氯酸有一定的保护的机制。那次氯酸它可以杀菌的原理，其实它的 mechanism 在现在也没有被探讨得很清楚，但是就是很多观察实验发现它杀菌的效果是很快也很好，然后同时也观察到对人体黏膜皮肤甚至眼睛没有伤害。所以这个东西是一个很奇妙的东西，我也觉得它非常奇妙。但我去查过很多文献都是讲它的安全性跟效果性，然后或许讲它的机制作用机转是分子生物化学啊，也许是太深奥了，我们临床医生可能也不见得看得懂，但是很多的结论是很安全的如果有兴趣的话，后续还有一些我再介绍给大家。好，那微酸性次氯酸水和微碱性次氯酸水的特性有什么样的差异吗？应该这么说，次氯酸水它就是微酸性，它不会有微碱性，它的特质就是微酸性，没有微碱性。但是有的时候会做出来会有微碱性的，比如说我们现在如果用生理盐水或者是饱和的盐水，然后去电解它，你就会得到次氯酸钠跟次氯酸的混合物。那这种混合物的话，它就是比较偏微碱性，大概 pH 8点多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我可以进一步电解给大家看然后实际上测量 pH 值，它就是8点多的 pH 值。虽然是混合物，混合 比如说可能就是次氯酸钠跟次氯酸水，如果我们要把它讲成次氯酸水，我觉得我们在那边思考的时候把它讲成次氯酸氢，次氯酸氢跟次氯酸水是一样的东西嘛，然后跟次氯酸钠来做比较，也就是你这混合物里面有次氯酸钠跟次氯酸氢，它可能就是在弱碱性或者强碱性看它的比值。那如果比值调到酸这边，次氯酸钠可能就会变得很少，就大部分都次氯酸氢。它有一个解离曲线图，有兴趣我们可以在后面再附给大家看。谢谢詹医师跟我们分享您专业的看法，谢谢您的协助。好，谢谢，谢谢主持人，谢谢。